BNT 今天底台哦，这个固币它的字样好像是被撕掉了。我觉得民进党不要这么多意识形态好不好？我觉得民进党不要这么多意识形态好不好？我觉得民进党不要这么多意识形态好不好？今天推动整个疫苗的政策当中，民进党最大的功劳就是阻挠所有的疫苗应该要到的还没有完成，或者是当时要捐赠的拖延时间，让大家打高端。而我们一再的代表民意呼吁，能够让这些所有的国际疫苗都能够进来。那民进党今天你去骂国民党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你四个手指头指着民进党，那民进党今天才是害台湾的根源。BNT 今天底台哦，这个固币它的字样好像是被撕掉了。那这个被撕掉之外，有另外说就是说，民进党其实还是对固币它有心魔，海关还没有来查验，那就把它撕掉，好像有违法的疑虑。我觉得民进党不要这么多意识形态好不好？只要是今天是国际认证好的疫苗，赶快给民众打，不要有那么多的意识形态作祟。就是因为前面意识形态的作祟，才拖延很久，不然的话。郭董当时要捐赠，台积电要捐赠，或者实际要捐赠，才不会拖到现在，可能一两个月前就已经到达台湾了。